诗篇第一百篇，全地应当向耶和华欢呼，应当欢欢喜喜侍奉耶和华，欢唱着到他的面前。要知道耶和华是神，他创造了我们，我们是属他的，我们是他的子民，也是他草场上的羊，应当充满感恩进入他的殿门，满口赞美进入他的院子，要感谢他，称颂他的名，因为耶和华本是美善的，他的慈爱存到永远，他的信实直到万代。